10月9号晚，张馨予晒旧照，照片中他和井柏然、付辛博同框，三人都很青涩。他还发文，看见这老照片吓一跳，那时候我们还是北漂。照片中张馨予身穿玫红上衣，披着齐腰长发，清纯漂亮。井柏然和付辛博站在他身后，三人好奇地看向前方，一副惊讶的表情，看上去都十分青涩。照片曝光后，网友纷纷围观留言，称好青涩，现在的你们都成长了很多，我相信那段北漂日子会成为你们回忆里最宝贵的记忆，都是满满的青春啊。